哎，大姐，深圳北去不去啊？大哥，你看我就像玩500。导航到深圳北，出发。哥到了，怎么支付呢？哥，怎么支付？哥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找你吧。打开收付款。我去，不是，你这耳机这么厉害，还能打开收款码？这个算什么？还有更厉害的，来听。当记忆的线缠绕过往这里不。我去，这音质行啊，20给我呗。20？你开什么玩笑？这可是我们新款开放式蓝牙耳机，它俩9代不疼，狂甩不掉，而且还是嗨翻音质无感延迟呢。你要喜欢，来我直播间。